废弃的老矿洞，一只红色的高筒靴，一场刻骨铭心的情感纠结，一段让痴心女子毁灭的孽缘。黝黑的矿洞里究竟隐藏着怎样的秘密？矿洞深处的女子，天网栏目即将播出。省宜良县公安局的技术室里，刑侦技术人员正在对一只女士红色高筒靴进行着技术勘验。曾经靠痕迹物证直接认定了700多个嫌疑人的张克富，多年积累的直觉告诉他，在这只高筒靴的背后一定有着鲜为人知的秘密。张克富为什么会对这只高筒靴这么感兴趣呢？因为它是警方在废弃10年之久的老矿洞里发现的，而这只高筒靴的主人，一名年轻女子，却躺在这个矿洞的深处。那么，她为什么会来到这荒无人烟的地方？在她进入矿洞的那段时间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竟然让一条年轻的生命戛然而止呢？2009年的一天下午，云南省宜良县花溪村村民黄某独自一人来到了位于村东面5公里外废弃的铅芯矿洞。他听村里人说，这个矿洞8年前曾经出过高品位的矿石，很值钱，一吨能卖到3000元左右。于是就想进去看看还有没有值钱的矿石。刚走了几步，一只镶嵌蝴蝶图案的红色高筒靴进入了他的视线。这么偏远的洞口，怎么会有一只如此时髦的高筒靴呢？这让黄某感到非常奇怪。好奇的黄某继续向矿洞深处查看，这一看吓得他魂飞魄散，毛骨悚然。在矿洞深处，他不仅没有发现自己想要的东西，反而看到了一具女尸。当侦查员们来到矿洞洞口的时候，首先看到的就是那只红色的高筒靴。随后他们根据报案人黄某提供的线索，继续向矿洞深处探查。当走到离洞口100多米的时候，侦查员发现了黄某所说的那具女尸。经过尸检，法医对受害人做出了初步的结论，身高约1.52米，年龄在25岁左右，死亡时间超过10天。现场勘验表明，洞口那只高筒靴是受害人的。根据高筒靴所处的位置，警方推测极有可能是受害人在被胁迫进洞奋力挣扎的过程中遗落的。那么他是在洞口被杀害后抬进矿洞的，还是被挟持进入矿洞后才被杀害的呢？通过对尸体附近墙壁和泥土的勘验，侦查员发现了喷溅的血迹。他们认为洞内应该就是第一案发现场。开始我们推断呢，应该是这种仇杀，因为毕竟都是他作案的手段极其残忍，那么刺杀了之后还要用汽油来焚烧，那么这种你没得生死大恨的情况下，他不会采取这种作案手段。
这个矿洞地处偏僻的山区，废弃多年。这名女子为何会死在洞内呢？究竟是谁要对她下此狠手呢？在对洞内尸体周围进行勘查的时候，侦查员还发现了一片杂乱的脚印。脚印的大小分别来看吧，是吧？就说有一个呢比较新鲜，其中一个呢就是一个女性的那种鼻孔印，然后呢还有四个脚印，其中有两个是运动鞋，又两个是这个皮鞋的。侦查员分析，其中一枚新鲜的脚印应该是发现女尸的村民黄某留下的，而现场遗留的女性脚印很可能就是受害人的。通过对其余四枚脚印的大小和地面受力程度的分析，这些脚印应该是青年男性。从脚印的走向来看，更加印证了警方之前的推测，受害女子应该是被这四名男子强行挟持进入洞内的。假如当时的情况正是如此，为何那四名男子在行凶之后走出洞口时，没有发现这只足以被人发现的高筒靴呢？警方推测，案发时间很有可能是在深夜。随后，警方将侦查范围扩大至洞外，在洞口的小路上，他们发现了和洞内相同的脚印。从脚印的行进状态来看，这名女子进洞前有过短暂的迟疑和挣扎，也许就在那个时候，她已经意识到自己处境危险，因此在挣扎的过程中，她故意蹬掉了一只靴子，作为留给后来人的一个明显的提示物。确定尸源是侦破此案的关键。根据受害女子的穿着和事物，警方认为她应该是一名城镇女性。那么，一名穿戴时髦的城镇女性怎么会在深夜来到这偏僻的老矿洞呢？警方推测，挟持受害人来到这里的四名男子当中，应该至少有一人对矿洞周围的环境非常熟悉，而且很有可能就是附近的村民。因为那个洞在山坡上那个沟边呢，在下边的公路上是看不见洞口的，这过路啊什么是不容易找到的。综合现场勘查得到的信息，警方做出了初步判断，这起发生在矿洞内的凶杀案不是一起偶发事件。我们就确定，这是一起这个有预谋的故意杀人分尸案。虽然受害女子死于仇杀的可能性很大，但从现场勘查的情况来看，似乎情杀和抢劫杀人的可能性也不能被排除。那么，这名穿红色高筒靴的年轻女子被害的原因到底是什么？死亡的背后究竟有着怎样的恩怨情仇呢？城镇年轻女子命丧废弃矿洞，仇杀、情杀、抢劫杀人都有可能。导致女子死亡的真正原因到底是什么？现场残缺的画单能否为案件侦破打开突破口？矿洞深处的女子，天网栏目正在播出。一名穿着时髦的年轻城镇女性，在离县城20公里外的一个废弃矿洞内被人杀害。尸体上的几处刀伤让警方觉得仇杀的可能性比较大。如果仇杀成立的话，那么这四名男子为何要对这名女子痛下杀手呢？难道这四名男子与这名女子之间存在着难以解开的恩怨情仇？通过对四名男子年龄段的划分，以及对受害女子年龄、穿着打扮和案发地点的分析，警方认为情杀也是成立的。一个女子到过这个地方，是不是受到性侵害的可能呢？而且外衣已经脱了。或许这名女子是其中一位男子爱慕的对象，但这名女子冷落了那名男子后，
继而两人发生了冲突，引发了男子的仇恨，亦或是这名女子跟其中一位男子有着不同寻常的亲密关系，而后女子移情别恋，这种情况也有可能导致情杀。按照常识来看，一位穿着时髦的年轻女子随身携带的包里应该会放有钱财、手机、银行卡之类的东西，而这些东西往往也会成为嫌疑人觊觎的目标。现场附近嘛，没有发现死者的这个手机或者这个现金被烧掉的这个痕迹，所以说我们分析，有可能是偷财害命。案发现场疑点重重，虽然警方做出了几种推测，但找不到尸源，疑问也就无从解答，所以尽快查找尸源变成了警方破案的当务之急。在矿洞内继续勘查的侦查员，在离焚尸地点6米左右的石壁旁边，发现了一小片被烧得残缺不全的电话缴费单。残缺的电话缴费单上既能看到收费员的姓名、缴费金额30元和余额29.27元，仅凭这张单据上残留的信息，要找到他的持有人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收费员一天要接待多名前来缴费的顾客，谁也无法回忆出哪个人在哪天缴了多少钱，而且缴费厅也没有监控记录，于是侦查员就以发现尸体的时间为期限，一天一天的往前倒查。这种排查方式连续进行了3天3夜，然而侦查员依然没有获得有价值的线索，所以对县城缴费厅的排查工作陷入了僵局，而查找尸源的工作一时也难以向前推进。在云南省宜良县公安局以往破获的案件中，痕迹专家张克富对现场提取物证的分析往往能够为案件打开突破口，而这次面对办案侦查员几度中断的线索，张克富希望物证能够再一次为侦查员查找到尸源发挥作用。这种略显夸张的红色高跟鞋在这个经济欠发达的城镇里是不容易见到的。死者的耳朵上呢，同时发现了买一个银白耳针，买这枚耳针呢，长3厘米多，买还是像个子弹头形状的。买这个呢，感觉上呢，这个死者呢，应该是很张扬，买个性很特别。通过对受害女子高筒靴和耳针的分析，警方认为这名女子很可能是娱乐场所的工作人员。随后侦查员兵分两路，一路对宜良县城大街小巷的娱乐场所进行排查，另一路则对可能出售红色高筒靴和子弹头饰耳钉的商店进行走访。在对一家鞋店进行走访的时候，鞋店的工作人员向侦查员反映，曾经有一位打扮时尚的女子到她的店里买过一双一模一样的红色高筒靴，因为当时是最后一双鞋，所以她印象较深。排查和走访之前，警方已经在县城周围发出了协查通报，他们把受害女子的红色高筒靴、耳钉、围巾等特征明显的物件刊登在协查通报上，张贴在宜良县城的大街小巷。就在上述调查工作都没有取得重大进展的时候，一名男子看到协查通报后主动联系了警方。他说是上边的耳针或者是围巾的嘛，像他的姐姐之前用的。随后这名男子在侦查员的带领下到痕迹检验室，对案发现场提取到的物证进行一一辨认，他一眼就认出了那只红色的高筒靴，对于那枚子弹头饰的耳钉他更是非常眼熟。精品店里面买的，买了以后我回去我带了一颗，后来他说叫我把我耳朵上面那颗取给他，后来我就把我还有另外的一颗给了他。
受害女子究竟是不是张小阳的姐姐张小慧呢？而后警方又通过 DNA 比对确定了死者正是张小慧。其后根据受害人弟弟提供的手机号码，侦查员确认那张残留的电话单是受害人张小慧的。由于当时受害人张小慧不是用自己的姓名登记的信息，所以一度给围绕电话缴费单进行排查的侦查员带来了很大的难度。通过对受害人张小慧通话记录的调取，侦查员发现与其交往的人员很多，那么杀害他的嫌疑人是否就在其中，又会是哪一个呢？为了弄清楚受害人张小慧死亡的真正原因，侦查员对他的家人进行了走访，并对他的外围社会关系展开调查。张小慧与她的丈夫呢，近段时间呢在离很有很深的矛盾，完双方呢是在准备要离婚，两个已经是闹了很长一段时间，完了就是鉴于这种情况，她的丈夫是不是实体的这种分手？家属提供线索，受害女子丈夫成为怀疑对象，他是否存在重大作案嫌疑，还是凶手另有其人？让人意外的谜底即将为您揭晓。矿洞深处的女子，天网栏目正在播出。在警方走访的过程中，受害人张小慧的母亲向警方提供了一条线索，他们觉得女儿的死亡和女婿有很大的关系，因为在女儿被害之前，女婿曾和女儿因为情感问题和一些家庭问题发生过激烈的争吵。至此，受害人张小慧的丈夫被警方列为重点怀疑对象。根据受害人的弟弟张小阳回忆，姐姐和姐夫朱某是在学校里认识的，当时姐姐对善良朴实的朱某很有好感，毕业后不久两人就生活在了一起。在张小阳的印象中，姐姐与姐夫结婚后虽然生活比较贫困，但是两人的感情一直很好。一年后他们的儿子出生了，为了让一家三口的小日子过得更好一些，张小慧夫妇俩就从村里来到镇上做起了小本生意。我们在野火开过店子，卖过碟子，也开过童装店。张小慧的丈夫朱某说，妻子非常要强，为了多挣点钱，他每天都早出晚归，奔波不停，但是微薄的收入仍然无法满足他的内心需求。张小阳回忆说，有一段时间姐姐张小慧经济异常拮据，于是就绞尽脑汁想挣钱的路子，最后选择了开小歌厅。但是张小慧的丈夫是一位本分保守的男人，当他知道妻子有开小歌厅的想法后，极力反对。因为开歌厅你说虽然找钱，但是对于人家世人的眼里面就是不好的印象。一向要强的张小慧执意要开小歌厅，丈夫相劝的话她根本听不进去。自从开了小歌厅后，张小慧就很少回家，吃住都在小歌厅，对丈夫和儿子的关心也越来越少。一名年轻女子整天在外边结交一些成分复杂的人员，丈夫朱某既对妻子的安全担心，又感到了一个无助男人的窝囊和气愤。尽管妻子的小歌厅挣了不少钱，但丈夫却更加担心，照这样下去很可能会给自己的婚姻甚至会给整个家庭带来威胁。为了让张小慧收心，丈夫朱某几次到小歌厅里苦苦相求，劝说张小慧关了小歌厅，有一次甚至为此还给张小慧跪下。看来引起张小慧和丈夫朱某之间矛盾的产生，主要是因为开小歌厅这件事。警方对此情况分析后认为，虽然张小慧与丈夫两人因情感问题屡有冲突，
甚至还闹过离婚，但这些都不至于让张小慧的丈夫怀恨在心，继而产生报复杀人的念头。在随后的调查中，警方发现，在受害人张小慧失踪的那段时间里，她的丈夫朱某也不具备作案时间。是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专案组都陷入了这种困惑。那么，谁才是杀害张小慧的真正凶手呢？考虑到张小慧社会关系较为复杂，警方推测，会不会是张小慧在经营小歌厅的过程中，跟人有了经济纠纷，又或者是得罪了某些人而遭到报复了呢？就在这时，受害人张小慧的弟弟张小阳给警方提供了一条关键性线索，让侦破工作峰回路转。他兄弟呢都提供了，都说在死者呢在生前呢曾经挨一个在罗车河开这个歌厅的时候呢挨一个在小军的这个人呢有密切的记住。张小阳说，他跟那个叫小军的是在酒桌上偶然认识的。当时姐姐张小慧开歌厅急需合伙人和服务员，而弟弟张小阳知道小军走南闯北，认识不少人，他觉得以小军的能力兴许可以给予姐姐一定的帮助，于是就将小军介绍给姐姐认识了。人的嘛，长得长相还是相对较帅吧，然后他平时从这个没有都在社会上混起来，跟这些女的交往比较多，比较频繁。他主要是在这个女人面前了嘛，很会说一些爱慕性的话，很会讨这个女孩子喜欢。张小慧当时正和丈夫闹矛盾，而刚刚认识几天的小军却表现得善解人意，这让她感觉遇到了知音。不久后，两人就产生了情人关系。后来，虽然张小慧知道小军已经有了事实婚姻，而且还知道他同时与其他几个女子关系暧昧，但是被情感冲昏了头脑而深陷其中的张小慧根本不顾这些，她甚至以为靠自己的魅力和真情一定可以让小军倾心和感动。张小慧只有1.52米，为了在身高上和小军更般配一些，她特意买了一双高跟的红色高筒靴。张小慧觉得这双高筒靴给自己带来了好运，不仅让她的生意如日中天，更重要的是给她带来了温馨和浪漫，带来了情感的寄托。平时一旦有了空闲，喜爱拍照的张小慧就会约小军到风景优美的地方尽享二人世界的浪漫。警方推测，会不会是受害人张小慧与合伙人小军因为经济纠纷或者是情感分歧产生了矛盾，从而让小军心生怨恨呢？通过对张小慧社会关系的综合分析，警方认为这个叫小军的存在重大作案嫌疑。那么这个叫小军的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呢？我们都通过我们的公安负责这一块查了全线，所以这小军的人满一排查满这具有姓名的都有几十个，满通过调动大动员内警力对所有名叫小军的人逐一排查了之后，都不具备作案时间。眼看着户籍查询这条路走不通了，侦查员转而对受害人张小慧的通话记录进行了缜密调查。通话记录显示，一个号码在张小慧的通话单上出现频率很高，那么这个人会不会就是那个叫小军的人呢？进一步调查后，警方发现这个与受害人张小慧通话频繁的手机号码也不是用小军这个名字登记的，这个手机号码的持有人就是叫小军，但小军却并非他的真名。这小军呢是他的干爹给他取了一个名字，
嘛平时一些称呼他呢都喊他小军，实际他的真实姓名就是胡顺军。事实澄清后，侦查员在调取的电话单上发现，胡成军曾与受害人张小慧多次通话，尤其是张小慧被害前最后一次的通话对象也是胡成军。通过对胡成军活动轨迹的调查，警方发现张小慧遇害后，胡成军也随之消失了。至此，胡成军的嫌疑陡然上升。那么他会是杀害张小慧的凶手吗？如果真的是他所为，他又是因为什么原因要对自己的情人张小慧下此毒手呢？花心男友因为子虚乌有的28万大动杀机，痴情女子被害前竟还曾到医院探望凶手，执迷不悟的浪漫给自己的家人带来了怎样的结果？矿洞深处的女子，天网栏目正在播出。经过多方调查与查证，一个名叫胡成军的男子进入了警方的视线。他是与受害人张小慧最后一次通话的对象，而且受害人张小慧遇害后，胡成军也随之销声匿迹了。而平时与胡成军关系密切的三个拜把子弟兄更是音信全无。我们认为应该是做了案以后，哎，怕事情败露，就先往外面跑了。所以说，我们就认为他们有重大的嫌疑。确定了嫌疑目标后，宜良警方兵分数路，分别在昆明等四个地方多番奋战，先后将四名嫌疑人抓获归案。经过审讯，四人对何某杀害张小慧的事实供认不讳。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竟让丧心病狂的胡成军向昔日对自己百依百顺的情人举起了屠刀呢？谋杀的背后究竟暗藏着怎样的秘密？据胡成军交代，在和受害人张小慧交往的过程中，一次他偶然拉开了小客厅的一个抽屉，发现里面有一张存折，上面的数额好像是28万元。然后他就把这件事告诉了三个拜把子兄弟，财迷心窍的四个人一拍即合，密谋对张小慧实施抢劫，而后杀人灭口。胡成军知道张小慧有个习惯，重要的东西平时都会放在自己的手提包里。胡成军也知道自己老家里的山脚下有个废弃的矿洞。四个人觉得只要能将张小慧骗到那里，他们的计划就能得逞。于是胡成军就谎称父亲要过生日，邀约张小慧一同前往。为此，痴情的张小慧还特意到蛋糕店买了一个蛋糕。但是他做梦也不会想到，自己正在一步步地走入胡成军精心设计的死亡陷阱。不巧的是，就在胡成军他们乘坐三轮摩托去找张小慧会合的路上，因为拐弯太急翻了车，几个人为此也受了点轻伤。得知胡成军等人住院后，张小慧还特地到医院看望了他们，并且还替他们交了2000多块钱的住院费和治疗费。然而当时还被蒙在鼓里的张小慧却并不知道，这四个人本来是要在那天杀害他。张小慧了嘛，还问这个胡成军他们，因为抓伤的后嘛，就是问他们，看看喜欢吃点什么东西。结果呢，胡成军还跟这个张小慧说是，哎，他们几个想吃点的超市。嘛，这个张小慧了嘛，还专门跑到我们这个街上来，跟他们几个买了超市去给他们吃。但是胡成军并没有因为张小慧的痴情而收手，第二天他照样准备好作案工具，
伙同三个拜把子兄弟，乘坐一辆微型面包车，将张小慧骗出城外，并在车上将他的手机抢了过去。被挟持进洞的过程中，张小慧肯定已经预感到自己将会遭遇不测，而如今警方也无法得知当时是不是张小慧趁四名嫌疑人不注意的时候挣扎之中有意将高筒靴从脚上蹬下了一只，作为留给后来人一个明显的记号。然而这只红色的高筒靴后来确实是把宜良警方引向了洞内，而且还让案情的真相一点一点显现了出来。这四名嫌疑人把张小慧拖进洞后，首先抢了他身上的所有财物，而后逼他说出胡成军看见的那张28万元存折的去向和密码。这个时候呢，张小慧就说：“就是我两个已经先来了一场，能不能抱我一下，吻我一下？”这个是说到这点呢，他是我们在想了嘛，这个受害人应该是看就是能不能用最后的一点感情，用这种方式来换回他们对他的一种放弃。但是胡成军根本不会顾及张小慧对自己那点卑微的恋情，无论张小慧试图用多么真挚的情感来提醒他、感化他，都丝毫不起作用。面对那个一直生活在自己编织的美梦里的张小慧，胡成军举起了刀。据警方查证，四个嫌疑人作案后仅从受害人张小慧的一张存折里提到了600多元钱，因为害怕被监控探头录像，另一张银行卡里的钱他们始终没敢去取。那么胡成军看到的那28万元的存折哪里去了呢？对这个死者张小慧留下的所有他的这个银行卡和所有他的这个存折全部查证，通过给银行联系了之后，他这一张所有的账户都不存在这28万的这个数目。警方根据嫌疑人的供述和侦查的情况判断，刚刚开了2个多月小客厅的张小慧根本不可能会有28万元的存款。或许是胡成军贪财心切，误把张小慧存折上的2800元看成了28万元。又或许是胡成军以为张小慧家里的房子正好在拆迁范围内，已经拿到了28万元的补偿款。如今已经被云南省中院判了死刑的胡成军，在铁窗内过了2年多后，似乎有了一点良心发现。我觉得我特别对不起他，他对我那么好，我还把他杀了。我后来都还是哭过好几次的，在这里面呢，我梦到他过2次。当时梦到他就是他请我吃饭。双方本来都有家庭，但是他们在没有结束婚姻关系之前，又与其他异性陷入激情情感的漩涡，愈陷愈深，不能自保。涉案的其他几个嫌疑人被所谓的哥们儿一起绑架，盲目跟从，一起作案，葬送了自己的未来。两个已婚的年轻男女为了畸形的情感需要纠缠到了一起，而这种孽缘最终导致一方惨遭不幸，一方受到法律的严惩。为了一段子虚乌有的爱情，张小慧不惜放弃了深爱着自己的家人，并最终命丧黄泉。张小慧固然死得很悲惨，但更痛苦的是她的父母，受到伤害最大的是她的丈夫和儿子。你们说没小孩的话，我基本上已经绝望了。如今心灰意冷的丈夫用自己外出打零工的钱支撑着这个残缺不全的家，与年迈的父亲一起艰难地维持着生活。小朋友妈妈领了小孩去买玩具啊，你没有妈妈领的，你心里都想妈妈？不想。面对母亲的离去，9岁的儿子也许还不能深切地体会到失去亲人的痛苦，不过随着他逐渐长大，母亲关爱和呵护的缺失，
将会成为他心中永远的痛。这是他所有的亲人都不愿意看到的，但却是回避不了的现实。因为失去的将永远失去了。